这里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双连教会。1913年，吴威廉牧师将台湾北部宣教中心移至今天的中山北路一带，设立牛埔庄讲义所，配合马偕医院员工及邻近居民的福音需求。1917年正式改名为双连教会。设教100多年来，双连教会也随着时代变迁，不断地扩展宣教的事工。历经3次建堂后，因着上帝给众牧者前辈的远见与信心，第4次建堂于1973年完工，成为台湾第一栋教会大楼。双连大楼的十字架在夜晚更显得耀眼。双连教会不仅注重宣教与牧养，更因着爱神爱人的使命，透过社会福利工作，落实从老到少的全龄化关怀。1928年开设双连幼儿园，是教会界办理幼儿教育的先驱，也是今日台北市最具规模的幼儿园。2000年启用位于新北市3支双连福利园区的双连安养中心，成为多层级连续性长期照护的机构典范，并于同年成立双连社会福利慈善事业基金会。2016年于新庄副都心成立双连社会福利中心，将长者的服务推展深化到社区。双连教会也关心弱势者的需要。1988年起成立盲朋友联谊会、西罗亚诗班以及盲朋友查经班。1998年成立双连视障关怀基金会，提供盲朋友更多的服务与协助。因应老年化社会的来临，除了双连教会松年团契的聚会，更于1989年成立松年大学双连分校，让长者亲近教会，并且活到老学到老，身心灵都健康。由于台湾是多语言多族群的社会，因此双连教会每个主日共有4堂礼拜，包含台语、华语、英语，更同步有日语、华语、英语的现场翻译。每周6也有客语团契，将福音传给客家乡亲，总聚会人数平均超过1000人。诚挚邀请您参加每周日上午10点的儿童主日学。主日学包括幼儿组及国小组，透过特别为孩童设计的聚会内容，从小培养好品格及面对生活各样挑战的内在能力。主耶稣说：“你们要去，使万民做我的门徒。”双连教会要将上帝对人的爱与恩典，透过教会继续传递，也遵行主耶稣彼此相爱的命令，将福音广传，成为众人的帮助与祝福。